王医师，你刚刚在做什么啊？刚刚在做手术啊。那个是你外面张贴的无线射频手术吗？对，主要的功效是什么啊？主要就是帮过敏或者是打呼的患者解决他们的困扰哦。就像你如果说肿胀的鼻子不好呼吸，那手术它就可以让肿胀的鼻子因为过敏减肥瘦下来，所以你的呼吸就会比较舒服。那我要怎么跟你预约咨询啊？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们就在底下留言，我们会私讯你哦。